如果你觉得中国和美国差距很大，那你可能不知道100多年前的1900年差距那才是巨大的。这是1900年真实影像，街上随处可见的不是商贩，而是乞丐。在同一时间的纽约，一眼望去，每个人都西装革履，一个乞讨的人都没有，并且每个人都忙忙碌碌。1900年的清朝，交通工具还是用单轮的手推车，而另一头的纽约，人们出行已经开始出现了电车。当清朝人还在用泥土盖茅草房的时候，纽约已经建起了一座座高楼。当年李鸿章去了一趟西方，回国之后他一言不发。所以从1900年的发展对比，这100多年来，我们已经很努力的在缩短这个差距了。而为什么我们有5000多年的传承历史，普通人吃饱饭这件事才几十年，之前的4900多年，底层人的真实生活它到底什么样？估计现在没有哪本书能把时间线讲这么长，并且能出版的书都是经过上面严格审核过的。在大多数的书中，你也很难看到真相，并且都说学历史，但是真相是底层人能看到的历史都是被设计过的过程和结果。史学界有一个很大胆的人，他说现在的历史课名义上讲的是历史，而实际上是按政治课开的。他说在无限的权力面前，不是所有读书人都讲仁义廉耻的。如果拍马屁成了升官发财的必要条件，那么拍马屁就成了官员的义务。他甚至还说，中国人走向苦难的过程不一定是悄无声息的，也有可能是载歌载舞的。不要动不动就说什么干了坏事的人下场会很惨，惨不惨要看什么世道。他世道不好，干坏事的人不会受到惩罚，干好事才会。说这些话的人呢，就是当代史学家张明。再比如他说第2次鸦片战争的原因之一是中国人的种地天赋太强了，咱们的茶叶外国人他种不出来，但中国人种鸦片自己搞一下就成功了。于是的鸦片进口量锐减，导致贸易不平衡的，接连着才有着这2次的鸦片战争。张明老师写东西他的延展面非常的大。陈丹青评价他的书说我们现在很难找到真实的历史，只有极少数的人在做这件事。而张明说历史呢，就是一个典型的著作。这本书就是张明老师对民国这一段历史的充分解读，无比的真实，并且给他写推荐的都有谁呢？梁文道、易中天、陈丹青等等。所以这本书我就不做太多的内容介绍了，我就放在购物车里了。